束。嗯，点一下就好。大家好，我是 OK Cool， 然后这位是祖仪，那我们今天的主题是 PTT 不能网。我先简单说一下我们现在碰到的困难，然后 PTT 近年来受到网络行销公司和网军制造的假舆论，然后也有受到假讯息、不实讯息，然后。不好意思，我换一下画面，这个好像是旧的。